丰厚的天际纷纷放晴，市民的一般日常住舍也显得很踊跃。海淀市政府以12万5千元的追加预算，购买了大批的消毒品，由卫生局派出大批人员，分组到灾区工作场所，全面展开消毒工作。这项消毒工作分2个星期进行，分肠内漂白粉和石炭酸向灾区公共场所全面进行杀菌，同时配合 DFC 杀虫剂展开全面消毒。卫生局今天将以半袋装的漂白粉送到每一个家庭的住户，希望他们也能够做到自行消毒的工作。